长月烬明，夜心雾毛灰一场，终于收集了三颗灭魂钉。虽然但台进的反攻略意识很强，每次他觉得叶心雾喜欢自己的时候，都会告诉自己叶心雾并不是喜欢自己，他对自己的好都是另有原因的。直到圣王干了一件缺德事，令两人的误会升级。因为修的是无情道，所以叶心雾其实也不懂爱情，在攻略但台进的时候，他自己也被攻略了，所以听闻但台进受伤的，他火急火燎地赶去战场。他以为自己只是害怕但台进死去成魔，实际上那就是爱呀。可惜他刚到战场，圣王就做了一件卑鄙的事情，命人挖走了但台进母亲的尸骨。但台进刚刚懂了感情，明白家人的意义，又从梦境中看到了母亲对自己的爱和期盼，在他心中，柔妃就和叶心雾的祖母一样，是挚爱的家人，所以他愤怒地闯到圣王宫，直接杀了圣王。母亲的尸体受到羞辱，但台进既生气又内疚，叶心雾不仅没有安慰他，甚至恶语相向，声称自己不该妄想改变他。但台进这才明白了，原来叶心雾一开始就没有喜欢自己，对自己好也是想保护别人。叶心雾甚至在但台进受伤的时候对他说，自己做的饭不如喂狗，恶语相向的样子像极了婚姻中一地鸡毛的女方。叶冰裳也在此时趁虚而入，也是因为这次上头的吵架，叶心雾的三颗灭魂钉也差点没了。虽然灭魂钉是在但台进爱意浓盛的时候凝成的，可一旦但台进的爱意慢慢消失，灭魂钉也是会慢慢消失的。突然就觉得有点讽刺，是但台进的无尽爱意铸造灭魂钉，让心爱之人除掉自己。而这两个人纠缠太深了，500年前叶熙牺牲自己承受轻视之欲的痛苦，用仙髓换了邪骨，500年后但台进为他成魔，以自己的生命助他历劫成功突破成神，这两人只要在一起就是悲剧。